牛骨髓。这个好小呀。这个肉上面的肉，一会儿直播的时候再慢慢看。特别像，这个是牛羊骨髓拼盘，牛骨髓。这东西给狗，狗都要哭，没肉。好香。
你们说大的是牛的还是小的是牛的？今天吃大棒骨，这骨髓对呀，哇，太香了。太香了，好久没吃了这玩意儿。炖的相当烂乎了，肥的好吃。